很少下来高雄，可是我很想要多来高雄，因为去年有来拍一个电影，然后以前也是有来拍过很多不同的戏。对。我觉得这边的人粉丝都让我感受到很热情，然后他们都会来支持，比如说有活动，像刚刚也是看到一些朋友，所以我觉得一定要对高雄的粉丝说 Love you all，谢谢你们的支持，希望很快可以再见到你们，然后一定要继续热情下去。好 ，OK，谢谢。